怎么，连回寝室的路都变短了？那我先回去了。我再确认一下，我们俩是真的在一起了。我没有做梦吧？今天除了那束花，我还给你准备了别的东西。 这个，是我的三好学生。这个，是我参加各种比赛获奖证书。这个，是我大一时候申请的专利证书。这个流水单是我得过的奖学金。这个，是我的学分和历年来的考试成绩。我，不回答我的问题，给我看这个干嘛？罗婉 我成绩算好吗？嗯，好，很好，非常好。我长得帅吗？嗯。我成绩好，长得帅，是你最合适的人选，是你唯一的标准答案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们真的真的在一起了。你这小脑袋瓜，就不要再胡思乱想了。嗯，我记住了。那。 初次恋爱，请多指教。我居然谈恋爱了！我居然和人初谈恋爱了！我居然和学霸人初谈恋爱！终于可以不用过光棍节了。我是傻吗？还和他握手？应该拥抱他。 光明正大的拥抱他，关爱。等一下。 你别假惺惺的了，我不需要。可你鼻涕漏出来了，陆安你有意思吗？我很喜欢你，不想和你做敌人。你漂亮，学习好。 而且是我的第一个社员，你对我来说有不同的意义。感情这个事情，谁也说不准。你很好，是我仰望的那种女生，所以我不希望你难过太久。你很优秀，值得被更多的人喜欢。 那是，我当然知道我很优秀了。你以为你真的赢了我呀？是我没有发挥我全部的实力而已。拿感情当赌注是不成立的。今天的事，别想我跟你说对不起。不不不，应该是我要说对不起。我真的不是故意推你的。 好了好了，我得先回去了。我还赶着回去睡美容觉呢，免得明天顶这个肿眼泡。哎呦，回来了！嗯，今天我这猪表白怎么样？ 六六六吧，草率。不过草率是你一贯的作风，好好珍惜吧。切，还用你说？对了，咱俩的赌约你输了。我都把这事给忘了。哎，算了，输给你啊，我也不丢人。哎，咱们现在都算是有情人终成眷属了。哎，你说我们要不要搞一个私人约会庆祝一下？四个人一起不容易冷场，有的聊。 冷场，你和顾桥爱会冷场？我这不是担心吗？万一聊着聊着没话题了，显得我挺没面子的。我跟你说我特地备了好多笑话，以备不时之需。好在我和婉婉比较熟，好吧，我带你。